在阅读此文之前，麻烦您点一下关注，既方便您进行讨论和分享，又能给您带来不一样的参与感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在鱼龙混杂的娱乐圈，隐藏着这样一群人，他们看似普普通通、平淡无奇，但是回到家中，却能过上如同皇帝一般的生活，富可敌国用来形容他们一点也不夸张。然而出门只挤公交，穿衣服都是地摊货，成为了他们的保护色。在这背后，是动一动手指就能搅得娱乐圈天翻地覆的可怕实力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这三位隐形的京城大富婆、小品女王。首先我们要说的这位可是家喻户晓的一个人物，而她也仅仅只能排在第三位。这个人就是我国的小品女王宋丹丹，家住千万豪宅，地下车库数不尽的名车，兰博基尼、保时捷、宾利等等，还都是限量款，出门却挤着公交车。低调的宋丹丹真可谓是一个隐形的富婆啊。说起宋丹丹，真的是无人不识的地步。早年间凭借着和赵本山合作出演的多部小品，多次登上春晚的舞台，幽默搞笑的剧情与极致的演绎，让她收获了无数的粉丝。更是因为出演了《家有儿女》里面刘梅这个角色，成为了不少90后、00后的妈妈，老中少基本上都是看着她的节目长大。然而大家都知道她的小品与影视行业的地位与名气，却不知宋丹丹从一出生就已经站在了人生的巅峰。宋丹丹出生于一个高干子弟的家庭，放在那个年代，她的条件也算是十分的富裕，就是靠着这样的关系，别的人还在为如何生活而发愁，但是宋丹丹却在琢磨着如何步入影视行业。在1981年，她考入了北京人民艺术剧院，在大学的4年时间里，她的表演能力突飞猛进，可即使是这样，也只能出演一些小型的话剧中的小角色。终于他等到了，在1989年，宋丹丹收到了老艺术家赵丽蓉的邀请，首次登上了春晚的舞台，表演了经典节目《懒汉相亲》。一夜之间，宋丹丹走进了千家万户的电视机，这让她的名气大涨，而她的小品女王生涯也就此开始。在之后的20多年里，宋丹丹先后多次与赵本山等合作出演了数之不尽的喜剧小品，但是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，春晚没有宋丹丹我都不看。也正是这样的缘故，让宋丹丹在业界的名声越来越响。在别的人还在想着如何制造流量热点的时候，殊不知宋丹丹本身就是流量热点。据传宋丹丹仅仅只是出演一集电视剧，剧组给出的片酬就已经高达100万元，这无疑不是一个天文数字了，而且还是10多年前。多年的积累让宋丹丹的资产多到让人不敢想象，在北京能买一套占地面积上千平方米的豪宅，该是什么样的概念？家中全都是由光滑高级的大理石地面铺垫，仅仅只是一个吊灯就有许许多多的水晶镶嵌，高达3米，一个客厅更是可以容纳上100人。已经63岁的宋丹丹可以说十分的低调，现如今依旧活跃在荧幕之上，参加一些综艺节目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她的热度只增不减，不仅是生活上的富婆，更是名人里面的富婆，当之无愧娱乐圈女王。能在流量与财产方面力压宋丹丹的女艺人，而且还十分的年轻，我想这样的人物屈指可数，杨幂绝对是其中一个。不管有没有看过她的电视剧，但是想必所有人都听过她的名字，现如今放在整个娱乐圈也是顶流一样的存在，只要她一出场，基本上完全秒杀其他女明星。然而抛去这一点，人家还是一个妥妥的大富婆。2017年福布斯排行榜更新的中国名人榜，杨幂竟然位居第6位，这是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。
据说当年他的年收入就已经高达4370万，而这也仅仅只是能够被用来套现的部分，其他的还有很多。你能想象曾经还只能给不知名小演员作配的杨幂，在出演了新版《红楼梦》里面的一个丫鬟之后，摇身一变创建了嘉行传媒公司。当时杨幂不顾一切的要和原本的经纪公司解约，为了有足够多的资金，杨幂竟然与一个大公司签订了对赌，也就是3年之内需要凭借着自己的力量创下3.1亿元的营业额，要不然就会摊上巨额的违约金官司。这对谁来说都是一个天大的难题，对杨幂也是如此。不过她有足够的野心，为了完成这一目标，每天只睡3-4个小时，不间断地拍戏。或许是上天怜悯她，最终杨幂还是完成了这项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而她的公司更是签订了许许多多出名的女艺人，包括迪丽热巴、张云龙等人。仅仅只是2017年一年，他的嘉行传媒公司的营业额就已经高达2亿人民币。当年更是凭借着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这部电视剧，成为了红极一时的存在，跻身娱乐圈顶流的地位。可以说现如今没有任何一个女明星的地位能够超过杨幂，对她来说已经有了足够多的资本，不需要嫁入豪门，自己就是豪门，用这句话来形容她真的是十分的贴切了。而他的高定代言更是多到数不胜数，每次出席活动身上的珠宝与服装轻则价值百万，高则突破千万，力压所有一线女明星。或许唯一能与之抗衡的就是范某冰，娱乐圈第一富婆。要说起第一位，肯定是很多人都想不到的存在，而且她不仅有钱，在娱乐圈的地位也是十分的高，就连很多顶流明星也要对他点头哈腰敬重有加。这个人就是第一富婆王金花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这就要完全归功于他的地位以及资产了。王金花在整个娱乐圈来说可以说是许许多多大明星的恩人，而在北京这样的大城市能够拥有一整条街的房产，对他来说也只是开胃小菜。据传言他的总资产早就已经突破了120亿。1993年，王金花只是一个普普通通放在人堆里都认不出来的小跟班，当时的他在陈道明的身边充当一个助理的角色。他虽然是一个小女人，但是他的业务能力和手段倒是十分的出色。在他的帮助下，陈道明的演艺事业基本上可以说是一帆风顺，这让陈道明对他刮目相看，觉得这样的人物不应该只是做一个小助理，更应该走出去闯出一番自己的天地，便建议王金花为什么不自己创建一个经纪公司呢？面对这样的一个建议，王金花自然也是十分的心动。如果成功的话，那就意味着自己能够赚取更多的钱和积攒更多的人脉关系。最终在陈道明一再的鼓励与思虑之下，王金花决定大胆去做。也正是在这样的情况下，王金花成立了自己的经纪公司，而他的背后也少不了陈道明的帮助。正是因为这样，王金花第一时间就签约了陈道明，两个人通力合作，公司很快就做大做强了。一鼓作气，在昼夜不停的努力之下，王金花也算是小有名气了，不少的艺人纷纷争抢着签约他的公司。有了这些人物的加入，王金花的公司更加的如鱼得水，在娱乐圈中的名气更甚。当年经过富商好友的介绍，王金花结识了李冰冰。彼时的李冰冰还没有走到现如今名声响彻国际的地位，只是一名小有名气的二三线演员。她央求着自己的小男友介绍王金花给自己当经纪人，无奈之下男方只能找到王金花求她帮忙。
面对老朋友的请求，王金花也不得不卖这个人情，就这样开始全心全力帮助李冰冰。果然在他的带领下，李冰冰的地位上升得很快，而伴随着李冰冰签约了华谊影视公司，名声更甚。作为李冰冰身后的那个女人，王金花自然也受到了不少的好处。从此以后，王金花的影响力可以说是无人可比的地步，在圈内更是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，想要混得好就要抱紧王金花的大腿。凭借着这样的名头，不仅只有演员求他帮忙，就连许许多多的大导演也要请他出面，这也让他看到了更多发财的机会。2009年，王金花成立了自己的北京唐德影视公司，多年积攒的人脉一下子就有了用处。很难想象，《甄嬛传》就是由他出手打造的，这部剧即使放在今天也是响当当的存在。而他又一鼓作气，厚积薄发，打造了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，捧红了无数的艺人，完全可以说是许多圈内艺人的恩人，更是赚得盆满钵满，在娱乐圈呼风唤雨，无人敢惹。任何成功的人背后都有其他人见不到的辛酸与无奈，我们羡慕他们的同时，也不能忽略了他们的付出与牺牲。天道酬勤，只要我们肯努力，总有一天也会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。如涉及版权或者人物侵权问题，请及时联系我们，我们将第一时间删除内容。如有事件存疑部分，联系后即刻删除或做出更改。